没有啦，喜欢带着女孩子啊，没得选，不好意思。小心回家，要鬼算盘喽！由盛汉、周小涵、葵威八年再次合作，在八点档《机智校园生活》饰演一对即将步入礼堂的教师夫妻，但男方却在婚礼前直接消失。不过戏外的他们，则是一位已婚，一位单身中。前夫有吗？有吗？我没有，而且也认识啊，就是我主要一家人的时候都是吃过饭，所以我上戏第一天我直接失去，我说哎，看看小涵，那可拍到现在有多最长的一段？其实也还好，一个礼拜。但是这次是第一次，反而觉得哎呦，怎么有点距离都没感觉出现的这样子。我们说比较感情超好，每天都在说我爱你，我爱你，这样就是有一种很漂亮的距离。但不知道是才刚开始，也许久了就开始怨恨，怎么都不回来。最近小孩发烧，你知道吗？你说想好可能，已经泡完了，然后小哥也是。这个词好好笑。对啊，你怎么知道这词？真的吗？就他一定要我陪他睡，一定要爸爸睡我才睡。羡慕我都没有后座。什么问题？没有啦，我只喜欢带着女孩子啊。没得选，不好意思。肌肉男，不行。艺术男，才华。要一题一个都问，是不是？理想情调上面被点。是不是演艺圈看剧？我觉得外表就不是第一要素嘛，因为你演艺圈就是看太多帅哥。对，看中是对的。我觉得应该是缘分。看起来是缘分。不看也困扰。对啊。没有，还好，因为其实我家人完全不会催我这件事情。有时候一些其他远房的长辈会问这一题，我就说哎呀，都几岁了，还没看起来年轻就好。爸妈就是不结婚也 OK 呀，就是家里会帮他。对呀，那时候我会先跟我女儿。真的。永远不要加罪。因为他上国小，就整个已经往朋友那里去，就有那种失落感。因为那天就是小一第一天的放学，然后我想说，好多的时间我要接他放学，那应该他都很开心吧？因为我们三天没回家了，人家爸爸出来冷漠的看到我，哦，爸爸，转过去问妈妈，妈妈，我可以去同学家玩吗？然后妈妈说，啊，我们下午都一起要跟你安排那个什么活动，不要，我要去同学家玩。对，从那天我就很失落，跟我老婆说，天哪！那我就开始一下惶恐地